好，我们来看下一个案例。下一个案例跟同神有关哦，与三五好友一起玩 LOL 游戏，因为团队的默契配合不好，导致朋友开骂说：“你刚刚应该要过来帮，怎么没有来？你 support 不补眼，还抢我的尾 ，jungle 不来帮，到底在干嘛？”各种友情破坏，最后冷战生闷气，从此绝交。哇，这很严重哎。那我们今天呢，我们制作单位非常非常的贴心，我们呢就整个剪了一段呢跟这个非常有关的，而且是我们统神，我们来看一下呢游戏。好，看一下影片哦。干你老师哎、欸，废物奈德利，你他妈的每次都不见了才打灯，人都飞下来，你打灯有个屁用啊！干你老师奈德利，废物！妈的玩中路不买眼，他妈不买眼也不打灯是怎样？这有声音吗？好像。废物奈德利。垃圾不会走中还走中，完全听不到声音哎。好，刚刚看完了这段影片，然后呢，这个是统神自己本身，我们来请他讲一下当天到底是发生了什么状况。不，这个影片我都不知道有什么东西，我要讲什么声音？对啊，其实我们刚才没听到声音哎。啊，好，我知道，大概就是。我知道，就是一个葛雷夫嘛，我是葛雷夫嘛，对不对？然后我走过去的时候，有奈德利变一只那个，他变那个美洲豹，跳来跳去。啊，那个美洲豹这个角色，就是奈德利这个角色，他变豹的时候跳来跳去，他那个机动性很高。是。他那个，可是我要走的时候，他可能不过来帮我之类的。对对对，我知道，这场我好像有点印象，就是我走过去的时候，他那边跳来跳去，然后就在那边跳来跳去，可能啊做了一些动作啊什么的。那美洲豹啊，跳个舞啊，或者是嘲讽了我一下，你就受不了就开骂啊？对对对对，就这样子。对，因为那个奈德利你也知道啊，那个角色比较可爱一点，比较嘲讽一点，就是他那个叫比较嘲讽一点、啊，他那个做跳舞的时候还露个肚皮什么的，那我也想你摸摸他的肚皮那种感觉。对对对对对。所以就这样你就生气了？这个生气没有啊，他嘲讽我也知道生气啊。这么简单就让你生气？那我跟你打，你可能会骂我垃圾，直接删除，直接把我删除，这样子也要生气？所以后来的话，你就真的从此都不跟这个人玩了？当然是做效果啊！当然做效果，看看各位网友，我们统神今天开实况赚钱，通通都是做效果。其实他私下是一个很有礼貌的，他刚才一看到主持人就下跪说：“主持人今天就麻烦你了，做效果为了赚钱，好不好，各位？”